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沪语课堂。我们接着上一期继续学习 K 的内容。K 秀，开销。K 兴，开心。K 兴就是道理，有啥我可以。意思是开心就是道理，有什么不可以？开心，开晴，天放晴。开炎，开阳，化冰化雪。太阳一出，雪开炎了。意思是太阳一出来，雪开始化了。开眼混，开阳荤，享受外国人生活，吃好的新的食物。今早到了上海。就是开了眼混了，意思是今天到了上海，算是开了眼界了。开赞，开张。开始，开始，开始营业。开笔，铅笔。开本子，铅笔盒子。开物子。铅画纸，绘图用纸。咳嗽，咳嗽，打瞌睡。咳嗽，咳嗽。坑抽屉，翻抽屉。看电视，看电视。看不懂，看不懂，不可思议，不可理解。